王家乐同圈外摄影师女友 Samantha 江慧妍拍拖五年，感情稳定。日前家乐趁拍拖五周年纪念日，在社交平台宣布向女友求婚成功，更上载两人的婚纱照，以及送给女友的求婚钻戒，更留言道：我来不及参与你的过去，但你的未来必定有我。#未婚夫、未婚妻等字眼大晒幸福。Samantha 亦有同步分享喜悦，写道：恭喜你啊！咁我就将我交俾你啦。一直做男性主导行业嘅我，喺你身边呢五年，我可以做翻一个好懒同唔理嘢嘅女人，期待继续被你照顾嘅日子。言辞间都难掩甜蜜。好消息一出，好多艺人朋友以及网民都纷纷涌到呢对准新人嘅社交平台留言祝福，当中梗系唔少得铁马家族成员马国明、唐诗咏同林子善啦。诗咏仲留言话：终于可以大声讲三首，好感动，好开心。而其他送上祝福嘅艺人有阿姐汪明荃、汤乐文、陈志尧、林夏薇、朱晨丽、龚嘉欣、江嘉敏、杨朝海、连思雅、袁伟豪、陈敏之、吴若希、黄君卿、赵希乐、陈海琳等等。